这戏本编得可真好，知我不愿提起，你也知我内心波澜，真心记忆错付，又何必怀念？ 这错了，从来都不是你的真心，而是践踏你真心的那个人。放出这么好的烟火，怎么能哭呢？事放成了，我可有礼物想赠。来，我带你走。 你带我来这儿做什么？你总是为成家，为别人做花，总要有人为你放一次花。虽不及方才的喧嚣盛大。 但这些都是我苏家的花，都是放给你一个人看的，不必分享，不必担心，它只属于你一个人。 看见你不弃不挠，发自真心的想我。大哥说有紧急任务，原来这是来叫我们放烟火。大哥好会啊，好浪漫。大哥就是大哥，你看。 大侄女感动的，什么大侄女？那可能是大嫂子，我可从来没见过大哥对哪个姑娘这么好。那倒也是。哎，快把下一个烟火点上了。